我是来自 Min Art Studio 的 Min Wong。 小时候就看着姐姐在地上涂鸦，我就跟着她一起画，那我就觉得我非常喜欢画画。当时我就在我的家的一面墙壁上画了一幅壁画，就被我当时的老板就看到了那幅画，他就问我有兴趣要画他的家吗？那我的壁画生涯就那个时候开始的。我觉得我很幸运，就是在我追求我的兴趣的当儿，遇到了这些贵人。起初我刚开始，我只是在家中画，慢慢的就有人邀请我到学校画壁画，然后甚至是这个旅游景点区，他们可以让我在追求我的梦想的时候，让我有办法谋生。现在我也有在教绘画课程，那我在教这些小朋友画画的时候，仿佛在看到我当时候在追求我的兴趣跟梦想画面，就看到他们就好像在看到我自己一样。我本身对华人的文化非常的重视，那我也非常希望绘制的这个题材是往这一方面去发展的，把华人文化的精神继续传承下去。我非常享受绘画的过程，我希望我可以一直画下去。